解开我的问题没什么悬念，转了几个弯还是回到原点，我该如何出现在你的面前、yeah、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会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说不完的话，找不完的借口，是不是会担心把我骄傲解剖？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是不是会少你拜托慢些降落？ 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说不完的话，找不完的借口，是不是会狠心把我骄傲解剖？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是不是会上瘾拜托慢些降落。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浸泡在时空深的瓶里，单纯想要呼吸，讨厌云里雾里，触摸在被遗忘的抽屉，你曾经的手笔写着心口不一。现在是黑夜摆着我的随便，像迷路的天鹅又是在水面，请你去捕捉噩梦里的碎片，不需要你的歌来帮我催眠。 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说不完的话，找不完的借口，是不是会狠心把我骄傲解剖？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是不是会上瘾拜托慢些降落？华丽的红房间，发霉的旧唱片，没必要听个遍，了得起的播放前夜，你情愿冒着险却在他的身边，没耐心去分辨谁和谁能够走多远。穿过几道街就能找到关键，解开我的问题没什么悬念，转了几个弯还是回到原点，我该如何出现在你的面前、yeah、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说不完的话，找不完的借口，是不是会狠心把我骄傲解剖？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是不是会少你拜托慢些降落？ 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说不完的话，找不完的借口，是不是会狠心把我骄傲解剖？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是不是会上瘾拜托慢些降落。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浸泡在时空深的瓶里，单纯想要呼吸，讨厌云里雾里。
在被遗忘的抽屉，你曾经的手笔写着心口不一。现在是黑夜白昼我都随便，像迷路的天鹅又是在水面，请你去捕捉噩梦里的碎片，不需要你的歌来帮我催眠。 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说不完的话，找不完的借口，是不是会狠心把我骄傲解剖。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是不是会上瘾，拜托慢些降落。华丽的红房间，发霉的旧唱片，没必要听个遍，掉了漆的播放键。夜里情愿冒着险却在他的身边，没耐心去分辨谁和谁能够走多远。穿过几道街就能找到关键，解开我的问题没什么悬念，转了几个弯还是回到原点，我该如何出现在你的面前。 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说不完的话，找不完的借口，是不是会狠心把我骄傲解剖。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是不是会上瘾，拜托慢些降落。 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说不完的话，找不完的借口，是不是会狠心把我骄傲解剖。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是不是会上瘾，拜托慢些降落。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浸泡在十公升的瓶里，单纯想要呼吸，讨厌云里雾里。触摸在被遗忘的抽屉，你曾经的手笔写着心口不一。现在是黑夜白昼我都随便，像迷路的天鹅又是在水面，请你去捕捉噩梦里的碎片，不需要你的歌来帮我催眠。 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Hello， 同学们好，欢迎来到大鹏教育美妆学院的 VIP 正式课程，我是九九老师，我们又见面了。我们今天呢来到了我们的一个第五课时啊，我们的精致脸型。那本节课呢，老师会教给大家我们如何去修容，如何去打腮红啊。所以呢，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本节课的一个课程导学。好，看到静静同学说来啦。那一起来跟着老师好好学习我们本节课的一个修容方法。那我们本节课的目标就是我们大家要掌握面部的一个修容方法啊。同学们一定要紧跟着老师的步伐来学习我们今天的课程啊。好，那有没有同学说自己不知道修容是什么呀？那首先呢，我们就要跟着老师啊一起来了解一下我们的一个修容呢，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啊。同学们一起来看一下什么是修容啊。那我们就修容呢，就是通过阴影与高光的产品啊，来修饰我们脸部的轮廓，让五官更立体啊，在视觉上缩小脸部。是不是老师说的非常的笼统易懂啊？对不对？是不是非常的易懂？我们呢就是通过我们的这种阴影产品啊，同学们看一看，这种黑色一点的这种偏暗的呢，它就是一个阴影产品，那这种偏亮的呢，它就是我们的一个高光产品啊。
对不对？我们就让通过阴影产品和呢和我们的一个高光产品啊，来修饰我们的面部的轮廓啊，让我们的五官更立体啊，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修容。那么修容的话呢，我们就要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标准脸型是什么样子的。同学们来看，我们什么样是一个标准脸型呢？同学们通过结合这张图还有我们的这样一个文字来看一下啊，什么是标准脸型。同学们现在呢可以拿起手边的镜子，或者是再看看你身边的镜子啊，试自己是一个是不是一个标准脸型啊。我们的标准脸型呢就是一个椭圆形啊，椭圆形它呢因为长得特别像一个鹅蛋，对不对？所以还统称为我们的一个鹅蛋脸啊。它的线条呢弧度是非常流畅的，同学们来看这张图，它们的弧度是非常的流畅的啊。小婷同学说开始了吗？已经开始了啊。可以看到老师的课吗？可以看到老师的吗？听到老师的声音吗？小婷同学可以听到老师声音吗？如果说可以听到老师声音的话，给老师回复一个一啊。我们的课程已经开始啦，我们现在在了解的是我们的一个标准脸型啊。我们标准脸型呢，看到这个边缘吗？它的线条的弧度非常的流畅啊，并且呢，整体轮廓是很均匀的，可以看到吗？就是没有哪里凸出来或者是哪里凹进去啊，这是我们的一个标准的脸型。那我们呢，有同学说我们的一个标准脸型是不是说就不用去修容了？那这个方法呢，这个想法呢，它是错误的啊。我们的标准脸型是需要修容的。为什么呢？因为老师在开头也说了啊，我们的修容是为了什么？是打造我们整个面部的轮廓的一个立体感，同学们知道吗？打造我们的整个轮廓的立体感。所以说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在不仅是说我们的一个标准脸型啊，我们的还要在我们的标准脸型上去打造一个立体感。好，小琴同学说现在可以了是吗？那紧跟着老师的步伐，我们来学习一下修容啊。我们先来了解一下我们这个阴影与高光的一个巧妙使用啊。同学们可以看，这就是一个近乎于标准脸型，对不对？但是呢，我们面部的阴影和高光也是非常非常的多的，对不对？脸颊两边稍微大一点是什么脸？这个呢，我们一会儿我们下面会讲很多种脸型啊。我们的左边同学可以跟着老师的一个思路往下走，好吗？我们脸颊两边如果稍微大一点的话，可能是属于一个菱形脸哦。因为如果说我们的一个上窄、下窄、中间宽的话，那就是我们的一个菱形脸啊，左边同学。我们一会儿呢，老师会讲解我们的菱形脸应该如何来修容啊，跟着老师的思路一起来往下走。那么一个阴影与高光的巧妙使用，我们先来了解一下啊。可以看到吗？我们先从我们的一个阴影来讲啊。那我们什么地方需要打阴影呢？可以来打造我们面部的一个立体感呢？首先，我们的一个额头发际线的边缘要打阴影啊。但是注意，这是标准脸型，对不对？我们如果说额头比较短的同学的话呢，注意啊，我们额头如果比较短的话，我们光进行提亮就可以了，就不要去进行阴影的一个操作了啊。首先，我们是额头发际线边缘的一个阴影，对不对？其次呢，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啊，打造我们的一个鼻梁的立体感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我们的鼻梁两侧凹陷处的阴影，同学们看到吗？跟着老师的这样一个鼠标来走啊，我们的鼻梁两侧的凹陷处它有一个阴影啊。那还有什么呢？还有是我们的一个颧骨至下侧的凹陷处，我们要进行一个阴影的操作啊，让我们的整个脸部更有立体感。那还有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唇底凹陷处的阴影。我们为什么要在这里打阴影呢？它为的是让我们的一个唇部更突出啊，有一种嘟嘟唇的感觉。还有我们的一个下颌边缘的阴影，就是这个地方啊，使我们的一个下巴呢可以看起来更尖一点啊。那我们的阴影了解完了之后，我们再来了解一下我们的提亮。提亮处是哪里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额头处。我们的额头呢，它属于我们的一个四高，对不对？四高 3D 中的一个四高啊，所以我们的额头处一定要进行提亮，使得我们的额头要在视觉上看起来饱满一些啊，尤其是额头会比较扁的一些同学。再其次呢，就是我们的一个眉骨，我们的眉骨呢也要进行一个提亮啊，把我的眉骨提亮起来之后，会显得我们整个眉毛呢会特别的高，对不对？会显得特别的立体。那还有呢，就是我们的一个眼下侧的提亮啊。眼下侧的话，同学们现在可以摸一摸自己的眼下侧啊，就是我们接近于我们的鼻子的这一块，它是不是凹下去的呀？那这个地方我们再进行提亮的话，会显得我们整个面部呢会更加的年轻啊。那还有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唇珠上侧的提亮啊，唇珠上侧的提亮，同学们看到吗？它呢配合我们的一个唇底凹陷处的一个阴影啊，
会使得我们整个嘴巴呢会有更有立体感啊，显得我们整个嘴巴感觉更丰满更立体啊，就那种嘟嘟唇的感觉。所以说同学，如果想打造一种嘟嘟唇的感觉的话，我们一定不要忘记我们的一个唇珠上侧的提亮，还有我们的唇底凹陷处的提亮啊。同学们这里都了解了吗？了解了的话可以给老师扣一波小花花啊。如果说你了解了我们的这样一个面部立体感怎么巧妙运用我们的阴影与高光的话，就在评论区来跟老师扣一波小花花啊，小花花。好，那么接着往下讲啊，如果说我们的一个标准脸型要在面部通过这么多方式要来打造立体感的话，那我们一些特殊的脸型的话，我们左岩同学给老师回复小花花了啊。那我们就是说我们的一些特殊脸型不仅要在我们的面部打这些高光，这种阴影高光，这种立体感啊，我们的一些特殊脸型还要进行特殊的额外的修饰啊。同学们接下来一起来看一下，这就是一个我们的一个不同的脸型的一个修容方式。同学们来找一找这里面有没有你们自己的脸型，如果说有的话在评论区给老师回复一下啊，给老师回复一下你是什么脸型。刚才左岩同学是不是问脸颊两边稍微大一点是什么脸，可以看到这个图吗？这就是我们脸颊两侧会稍微宽一点啊，这就是我们一个菱形脸的这样一个脸型啊，左岩同学。好，那么从开头开始看啊，我们首先来看圆形脸。圆形脸的话呢，它就是整个面部呢会比较圆润，对不对？它没有特别的棱角。所以说呢，我们要这样，在我们打阴影的时候呢，也要说我们额外的去把我们这样一个阴影去给它加下这个轮廓感啊。当然说这只是我们一些额外的一个修容哈。我们刚才老师给你们放的这一步啊，这个呢，这种立体感呢，不管是什么脸型，我们都要打出来啊，不管是什么脸型。但是呢，在打这种立体感的时候，我们也要根据一下自己的一个特点啊。就比如说你的人中处非常的短，人中处非常短的话，那我们就是说要多打高光。如果你人中处非常长的话，我们就要把阴影多打一点啊。我们这样唇珠上侧的提亮可以稍微的减轻一点，就这样我们根据我们的面部的一个特点来打啊。就比如说你的眼下侧可能不是那么的扁，你就可以不打那么多的提亮啊。如果说你的额头非常的饱满，你也可以说不打那么多提亮。所以说呢，我们的这样一个修容呢，它也是因人而异的，对不对？要根据自己的一个面部特点来打啊。但是基本上呢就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呢就是说我们这些特殊的一些不同的脸型啊，我们的修容的话呢要额外的去添加一些这种额外的修容啊。我们的藤岩同学说自己是方脸，对吗？好，那么这个方脸呢，一会儿老师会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先从开头开始讲。那老师刚才讲到一个圆形脸，对不对？我们的圆形脸的话，要在我们的多余去打一些这些侧面的阴影啊，我们去多余打一些这种侧面的阴影，把我们的脸部呢，在视觉上感觉没有那么圆，对不对？感觉把我们的一个脸型缩小一点啊。那看一下我们这样一个倒三角形脸啊，倒三角形脸，我们的脸部是有一个什么特征呢？它就是我们的一个上宽下窄。上宽下窄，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在修饰这种脸型的时候，我们要怎么着？我们要把我们这种非常宽的位置，我们多打一点阴影啊，多打一点阴影。在视觉上呢，我们可以缩短一些我们上面的这种宽的这种感觉啊。我们的新的旅途同学说自己是长脸，对吗？那我们一会儿就会讲解一下长脸啊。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三角形脸啊，三角形脸它是什么呢？它跟我们的倒三角形脸是不是相反的呀？我们的倒三角形脸是上宽下窄啊，那三角形脸呢是上窄下宽啊，就我们的下颌骨这个地方它会非常的宽啊。所以说呢，我们的一个三角形脸的话，我们要着重的去修饰一下我们的这个下侧的这样一个下颌骨处啊。那还有就是长脸了，就是我们那个新的旅途的这个长脸，对不对？新的旅途同学说自己是长脸，那我们的长脸在修饰的时候应该要怎么修饰呢？我们的长脸呢，就是我们的左右距啊，我们的上下距它会长于我们的一个左右距非常的多，所以说呢，我们就要在视觉上去调节我们的这样一个上下距啊，我们就要把我们的下巴处还有我们的一个额头处去打一下阴影，在视觉上去缩短我们的这样一个面部啊，缩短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面部的一个长脸的这样一个感觉啊。并且呢，我们可以在中间隔断处去重点打下阴影，这样会在视觉上感觉脸没有那么长啊。我们的新的旅途同学，好，那下面呢就是一个我们的方脸。
左岩同学说，仔细看了看，我不属于这里面的任何一种啊。那一会儿老师就会讲到啊，因为我们有一些同学呢，他其实脸型他不是那么的有特点，对不对？不是说非常的像这里面的任何一种脸型，其实老师的脸型也跟这里面的脸型不大一样啊。所以说呢，我们有些同学的脸型呢，它是结合于我们的两种脸型或者是几种脸型的啊。有可能说你不是这几种特别的这种脸型的，但是会有说你的面部会有凸出来的地方，会有凹进去的地方，所以说老师一会儿就讲到啊。那我们来看一下方脸啊。那么的方脸的话，同学们可以看它呢，就是我们的一个棱角，它是非常的明显的，对不对？棱角非常的明显。所以说我们在修饰的时候呢，我们要怎么着，我们修饰的时候要把我们的这样一个上侧还有我们的一个下颌骨处啊，我们这样把它用阴影打一下，阴影打一下呢，去把我们的整个脸型，这样可以看一下我们整个脸型这样扩成这种我们的这样一个椭圆形的这样一个感觉啊。所以我们的方脸同学的话呢，可以把这几个地方重点去打下阴影啊。那还有我们的菱形脸啊，菱形脸的同学我们就是上窄下窄，还有呢我们的左右呢，它是不是这样宽出来的呀，这样宽出来的。所以说呢，我们就要在我们的修饰菱形脸的时候呢，就要说把我们的左右脸的这样宽出来的地方去重点的打下阴影啊。藤岩同学说，我也是觉得我的脸在圆脸和方脸之间是吗？那老师一会儿就会给大家来说一下啊。好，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分析完这种脸型之后呢，我们可以总结出一个什么道理来，就是我们的一个短的凹陷处的地方我们要干嘛，我们要用来提亮啊，短的凹陷处的我们用来提亮。那我们的长的突出处的地方要怎么着，长的突出处的地方我们要进行一下阴影的操作啊。就像老师这样一总结呢，同学们就知道对不对，说我们的左岩同学、张小琴同学还有我们的藤燕同学都说自己分辨不出来自己是哪种脸型啊。因为我们有很多人的脸型呢，它不是非常的说去符合我们这些特点的脸型的啊。它有的人的脸型呢，它会长得可能结合了某几种脸型的一个特点啊。所以说呢，我们就总结了这样一个要点，对不对？就是我们凸出来的地方呢，我们要打阴影，凹陷处的地方呢，我们要提亮啊。这就是我们通过这几种特别的脸型来总结出的一个我们的这样一个方式啊。来，那下面跟着老师一起来看一下啊。好，同学们来跟着老师一起看一下，可以看到老师的脸型吗？其实呢，老师的脸型如果说刚光看上面这部分的话，其实是那种圆圆的，这种胖胖的，对不对？因为老师的面部的一个肉还是比较多的，但是呢，老师又有这样，老师有比较突出的这种下巴啊，所以说呢，老师的这样一个脸型呢，也是说找不出那种非常有特点的那种脸型去符合的。但是说呢，我们如果说总结了我们这种不同的脸型的一个修容方式之后，我们就知道我们的脸型该如何去修啊。就是我们的凸出来的地方呢，我们要把它打阴影，我们的短的地方凹陷出的地方呢，我们就要去进行什么，就要进行打高光的一个操作啊。可以看到老师的这样一个太阳穴的地方，它其实是凹进去的啊。我们那么老师的这样一个颧骨处呢，它其实是这样凸出来的。所以说呢，我们通过刚才那种不同的脸型的修容方式，我们可以总结到什么，就是说比如说老师的这样一个太阳穴处它是凹进去的，那我们在修容的时候要怎么着，在我们的凹陷处啊，我们的太阳穴的凹陷处去进行一下高光的操作。那颧骨的这种凸出来的地方呢，我们就要进行一下一个阴影的操作啊。包括老师说可以看到老师的一个下巴还是比较突出的，但是老师的下颌骨是比较宽的，对不对？老师的下颌骨比较宽的，所以说呢，我们要在什么，在老师要在下颌骨的这样地方去打一下阴影啊，去打一下阴影，可以看到吗？然后还有一个特点啊，老师的人中比较长，对不对？人中比较长，可以看到吗，同学们？所以说老师在我们的一个进行我们的一个人中的时候啊，老师刚才教给大家了我们的一个标准脸型，在去我们处理我们的人中的地方的时候呢，标准脸型它是提亮我们的一个唇珠的地方，对不对？那老师呢，如果说是去处理我们的人中的时候呢，我们的人中是比较长的，所以呢，老师在处理的时候会在我们的一个鼻子下侧去给它重点打一下一个阴影啊，在视觉上缩短一下我们的人中处。那老师呢，现在这个此刻是没有打那个修容的，一会儿老师会通过以自己为例啊，来教给大家我们的一个修容的方法啊。啊，左岩同学说脸型跟老师的差不多，对不对？所以说听老师刚才分析完之后，是不是豁然开朗，对不对？所以说呢，就是我们有的人可能脸型不是那么的，就是可能不是那么的很
很特别啊，有的人同学们的脸型不是很特别，不是说非常的符合我们的这些特殊的脸型啊，什么圆脸啊、方脸啊，对不对？你有可能是几种脸型的一个结合体，也有可能是就比如说某处宽或者是某处凹啊，这种情况下就要跟着老师的这样一个总结的一个方法来学了啊，是不是？我们的短的凹陷处呢，就要去进行一下提亮，长的突出处呢，就要去进行一下阴影的一个操作啊，这就是我们这样一个处理我们的一个修容的一个方式啊。左岩同学和张小婷同学都听懂了，对不对？是不是都跟老师的脸型很像啊？好，小能同学说感觉像长脸和三角形的结合啊。对啊，我们有很多同学的脸型呢，就是我们某几种脸型的一个结合啊，它不是很非常的去特定于像哪个脸型，对不对？嗯，好，那我们呢就了解了这样一个修容方式之后啊，我们不仅仅说我们要了解我们的脸型如何修容，我们还有面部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啊，就是我们的什么呀，我们的鼻子啊，鼻子呢它在我们的整个的面部的一个中央区域，并且呢它是我们整个面部最突出的一个地方，所以说呢我们的鼻子一定要好看，我们的整个面部呢才会更加的好看啊。那老师呢就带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我们的一个不同的一个鼻型的修容方式是什么样的呢。首先来跟老师了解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第一种啊，歪鼻。那什么是歪鼻呢？就是我们在视觉的正中央看上去的话，我们的话呢，它的一个鼻子的这样一个鼻梁处啊，同学们可以看，它不是这样竖直下来的，而是说它朝某一个方向，它这样斜过去了啊，这是我们的一个歪鼻。那我们在修饰歪鼻的时候要怎么修饰呢？注意我们在修饰歪鼻的时候，我们的一个高光不要说去顺着我们已经歪了这样一个鼻梁去修饰啊，而是说我们要把高光这样直直的打下来，然后呢，我们比如说鼻子是朝这儿歪的啊，跟着老师的鼠标来走，我们的鼻子是朝这儿歪的，那我们在打阴影的时候呢，我们就要去重点打下这一侧的一个鼻影啊，打下这一侧的鼻影，然后把这一侧的鼻影稍微的缩小一部分啊，这样的话在视觉上来改善一下我们鼻子这样歪的一个状况啊，这是我们的歪鼻的一个处理办法啊。那还有呢，就是一个驼峰鼻啊，同学们看一下自己的是什么鼻型啊，可以先摸一下自己的鼻子，分析一下自己的鼻子是什么样的一个鼻型啊。他们的一个就是驼峰鼻啊，那驼峰鼻呢，它顾名思义就是一个有像我们的骆驼的这样一个峰一样啊，它在中间的一个区域它是这样凸出来的，这是我们的一个驼峰鼻啊。那我们的驼峰鼻它在修容的时候要如何去处理呢？我们的驼峰鼻注意在打高光的时候一定说不要再去处理这个地方了啊，我们在打高光的时候要在这个地方把我们的高光给断开，我们在打高光的时候光打一下这个区域还有这个区域都可以了啊，我们这种凸出来的地方不要再去刻意的去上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上的一个高光了，这是我们的驼峰鼻的一个处理的方法啊，同学们都懂了吗？那下面呢就是我们的一个鹰钩鼻啊，同学们注意我们在修饰不同鼻型的时候都有不同的方法，不要说我们千篇一律的去修饰同一种阴影啊，同学们一定要根据我们的鼻子的特点来修饰我们的这样一个修容啊。那下面呢就是老师要讲一下我们的一个鹰钩鼻啊，鹰钩鼻呢它就是像这样在这个地方它是这样凸出来的，就像我们的鹰钩一样啊。那我们在修饰我们的鹰钩鼻的时候要如何去修饰呢？我们的注意我们这样凸出来的地方我们要给它重点的去进行什么，进行一下侧影的一个描绘啊。那上面呢我们可以正常来操作，但注意我们的一个高光呢，鼻梁处的高光到这里我们就要截止啊，到这里我们就要截止，那这里呢我们凸出来的这种鹰钩的地方我们要给它去进行一下一个阴影扫阴影的一个操作啊，这是我们的鹰钩鼻的一个处理的方式啊。那还有呢就是我们的一个蒜头鼻啊，是不是很多同学说我们平常见的很多人啊都是我们这种蒜头鼻的这种感觉，那蒜头鼻它是什么样一个特点呢？就是它整个的一个鼻子呢它会比较的肉，会比较的肉，对不对？左岩同学说是蒜头鼻嘛，对吗？那下面就要跟着老师一起来好好听听我们的蒜头鼻该如何来修饰啊。我们的蒜头鼻呢它的一个特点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处还有我们的一个鼻翼处它都是这种比较肉的啊，就感觉看不到我们的一个鼻子的一个轮廓感，我们的鼻梁呢也不是很突出，所以说我们在修饰我们的蒜头鼻的时候注意我们的一个中央鼻梁的高光啊，一定要打的细致一点，一定要打细，千万不要打粗了啊，千万不要打粗了。然后呢我们的蒜头鼻我们的阴影该如何去打呢？注意跟着老师的鼠标啊，我们的阴影一定要是跟紧跟着我们的这样一个
这样竖直着去打啊，而不是说我们的蒜头鼻，我们的鼻梁是不是这样圆弧过来的，这样很宽，就感觉在视觉上看不到我们的鼻梁啊。那我们的阴影在打的时候，一定要说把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给打出来，一定要这样竖直着把我们的鼻梁打得细一些啊，打得细一些，在视觉上突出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啊。并且说我们在打我们的鼻翼的时候呢，一定要是把我们的阴影处理的，我们这个地方的阴影呢可以处理的稍微浅一点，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到我们的一个鼻翼处的这样一个坡度的这样一个地方啊，我们的阴影要处理的稍微的浅一点，逐渐呢我们往下到我们的这样一个鼻翼处，我们要把阴影逐渐的处理的稍微的深一些啊。但这个时候同学们注意啊，不要说去处理的特别的深，我们的一个鼻侧影呢一定要说是那种自然的感觉。所以说呢，我们的一个蒜头鼻总结来说是什么，就是我们的一个鼻梁高光一定要打细致，一定要打细啊，不要说你的鼻梁感觉很宽，你就把高光打得也很宽。我们的鼻梁的高光一定要打得非常的细致，然后呢，去重点的去修饰一下我们的一个鼻侧影啊，重点修饰一下我们的鼻侧影。我们新的旅途同学说，没有买修容膏，可以用眼影代替吗？其实说我们的一些化妆品呢，它都是相互之间我们用熟练了之后都是可以代替的啊。如果说你有那种类似于那种大地色或者是那种棕色浅棕色的这种眼影的话，你也可以先用它来用作我们的一个修容粉啊，可以来用它当我们的一个修容粉。我们的化妆品呢它都是可以通用的，就像我们平常也可以用我们的口红去做我们的腮红，对不对？所以说呢同学们说，如果说有适合的一个眼影颜色的话，可以用它先来当一下我们的一个修容粉啊，我们的新的旅途同学。好，那我们看完这四种鼻型之后呢，我们的藤燕同学和左燕同学了解蒜头鼻应该怎么修容了吗？如果了解的话呢，给老师扣一波一啊。如果说不了解的话呢，还可以问一下老师啊，你有什么疑惑可以问一下老师。好，左燕同学给老师扣一了啊，那证明了解了对吗？那么的藤燕同学了解了吗？好，那么不仅仅说是有这四种鼻型啊，我们还有四种鼻型，同学们来看啊。新的旅途同学说，谢谢老师啊，不客气啊，不客气。那么先来看一下，再来看一下这个鼻型啊。这个鼻型呢它是什么呀？鼻梁长。我们了解一下，老师把这个放在了一起啊，我们了解一下这是两种鼻型啊。老师会先讲解一下鼻梁长怎么修，然后再讲解一下鼻梁短怎么修啊。小金同学也扣一了啊。我们首先来了解一下鼻梁长啊，有同学说是我们的中庭啊，老师在第一节课给大家讲过了我们的三庭五眼，对不对？我们的中庭就是我们的一个眉骨处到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下侧啊，这样一个地方是我们的一个中庭。有的同学呢，他的中庭是非常的长的，就是我们的鼻梁是非常的长的。好，我们的婉婷同学、藤燕同学都给老师扣一了啊。我们的鼻梁长的话，我们该如何去修容呢？我们注意哈，跟着老师的鼠标来走。我们鼻梁长的时候，注意我们的高光处该怎么打。高光处，我们的从我们的鼻梁处开始打，这样呢，我们打到注意说打到我们的鼻头的地方，不要再往下打了，不要再往下打了，而是说我们要在我们的这样一个下侧鼻子下侧呢，去处理一下我们的阴影啊，处理一下阴影。那我们的鼻梁短该怎么处理呢？鼻梁短跟鼻梁长就是相反的了啊。鼻梁短的话呢，我们这样一个阴影要这样一直竖直着去打到我们的鼻头的位置，并且呢，我们这样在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下侧就不要再去处理阴影了啊，让我们的一路呢都是这样高光打下来的，不要再去处理阴影了。这是我们的一个鼻梁短该如何去修饰啊。那我们有没有同学是这四种鼻型中的某一种鼻型啊？可以跟老师说一下啊。好，那下面呢还有我们的一个朝天鼻啊。朝天鼻的话，同学们可以看我们的朝天鼻的一个特点，就是在我们的这样一个正面看过去的话，它的鼻孔是比较可见的啊，就是在我们的正面看过去的话，它的鼻孔是可见的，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鼻头呢，它是非常的靠上的，会有一点这种朝天的感觉。那我们这样的朝天鼻该如何去修饰呢？注意同学们，我们的朝天鼻修饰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把我们的一个视觉的一个中心点放在我们的鼻梁的一个上侧啊，不要再把我们的视觉中心点放在我们的一个下侧了，因为我们的一个鼻头就是这样一个朝天的，对不对？所以说如果再把别人的一个注意力呢放在你们的一个鼻子的偏下的部分的话，你的朝天鼻就会感觉更严重了啊。所以说呢，我们的朝天鼻的同学一定要说在打高光的时候打在我们的上半边啊，打在我们的鼻梁的上半侧啊，注意把
我们的一个视觉重点放在我们的一个鼻子的上半侧啊。那下面呢，我们可以不处理去高光啊，不处理高光，但是我们可以重点的去把我们的阴影修饰一下啊。尤其是说我们的这样一个地方啊，这样一个地方重点的去修饰一下阴影。注意啊，千万在我们打高光的时候，不要说把我们的高光这样一直顺下来了，一定要把我们的视觉重点放在上半部分啊，放在上半部分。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朝天鼻的一个修饰办法啊。好，藤岩同学说自己是塌鼻梁是吗？那老师接下来就要讲解一下塌鼻梁了啊。同学们注意，我们的这样一个塌鼻梁，它的一个特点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山根处是非常的扁的啊，就在侧面的时候尤其的明显，是鼻梁是不明显的。所以说呢，我们就在我们的这个塌鼻梁该如何去修饰我们的一个鼻影呢？注意，我们的塌鼻梁在修饰鼻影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重点去修饰我们的这样一个山根的地方啊，我们山根的地方的这样一个高光，我们要重点的去给它打一下啊。尤其还有我们的一个鼻侧影啊，我们的这样一个山根的地方的鼻侧影，可以稍微的打得深一点，逐渐的呢，我们向下过渡的时候可以越来越浅啊。但注意我们的这样一个眼窝处，连接我们的这样一个眼窝处的我们的这样一个山根处的这样一个阴影，一定要打得很深啊，也不是说很深，就是说比我们的下侧要深一点啊。但是我们的整个的一个鼻影不要处理的过深了，因为我们的一个阴影要讲究自然，讲究自然，你不要说是打得非常的一个非常的深啊，让我们的整个的鼻子感觉不自然，这样就不好了。一定要说我们的整个的一个鼻影也要打得非常的自然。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用什么方法？我们就可以用少许多次去蘸取我们的一个阴影粉啊，少许多次。好，那左岩同学问是山根吗？是的啊，是山根。我们的山根处啊，尤其是连接我们的这样一个，是不是连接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侧面的这样一个窝的这样一个地方啊，一定要说在我们的一个阴影呢去重点修饰一下，但不要过度修饰啊，同学们一定要说不要过度修饰，不要打得非常的深啊，同学们一定要是非要一定要在我们的一个视觉上感觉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侧影它是自然的，是自然的，跟我们的一个整个的一个肌肤的颜色过度的也要很好才可以啊，而是说要比下面的这样一个部分要稍微的去深一点点就可以了啊。好，那我们的塌鼻梁呢就是这样去修容啊，同学们了解了吗？我们的藤岩同学和左岩同学，如果说了解了的话，给老师及时回复一下啊。那我们呢下面讲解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鼻头宽啊，那鼻头宽跟我们的蒜头鼻呢它是什么样的一个区别呢？好，我已经看到左岩同学给老师回复一啦，藤岩同学也给老师说懂了，很棒啊同学们。好，那么接下来再了解一下这样一个鼻头宽该如何去修容呢？我们的鼻头宽的话，它跟我们的蒜头鼻它是不一样的啊。我们的鼻头宽的话，它只是说我们的这样一个部分它是这样宽大的，而我们的鼻翼呢它是这样非常好看的啊。所以说我们的鼻头宽的同学呢，一定要是我们在我们的鼻头处注意我们的上侧呢，我们的这样一个阴影可以修饰的正常一点，按我们的正常的一个修饰去走啊。但是呢我们的一个鼻头处啊，好，那婉婷同学也给老师回复一了啊，很棒。但是我们的照我们的鼻头处的时候，一定要把我们的鼻头修的细致一些啊，不要说我们的鼻头宽，我们的这样一个高光和阴影就跟着我们的这样一个鼻头去走了啊，而是说我们一定要去修饰它，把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鼻头处的一个高光呢打得细致一点，打得稍微的窄一点，然后呢把我们的阴影呢打得稍微的靠中间一点啊，大家稍微靠中间一点去修饰一下我们的鼻头宽的这样一个感觉啊。小琴同学说又分不清了，分不清什么了同学？可以跟老师说一下啊，有什么不懂的随时来跟老师说一下啊。小琴同学，好，这是我们的一个鼻头宽的一个修饰啊，鼻头宽的一个修饰。那下面呢，我们了解完了我们不同鼻型的一个修容方式啊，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不同的一个修容产品啊。其实我们的修容产品也是非常多的啊，我们最常用的是什么呢？我们最常用的是修容粉啊，因为修容粉呢它是很容易晕染开的，并且说我们的一些后台啊 T 台啊它都是会使用的这样一个修容粉的啊，因为它很自然。好，我们的左岩同学说鼻侧影连接眉头的那个位置经常是打不好的对吗？那个位置呢，注意我们一定要说跟我们的一个眉头处一定要连接的自然一些啊。如果说我们有多余的余粉的话，可以向我们的眼窝处去进行一下过渡，这样可以处理一下我们多余的一个余粉啊。左岩同学注意，我们的可以就是说我们在处理这一块的一个鼻影的时候，我们可以少许多次的去处理啊，不要一次性的去涂抹的非常多，如果一次性涂抹非常多的话就会不自然，所以我们可以少许多次啊。如果说有多余的余粉，我们可以向眼窝处去进行一下过渡。
那我们再来聊一下，我们还有一个胸容膏啊，胸容膏和胸容棒呢，它其实都是这种膏质的啊，但是这种胸容棒呢，它是不是最近比较流行的一种产品啊？它呢是放在我们的这样一个载体中的啊，它有的时候是双头的，一头呢是阴影，一头是高光。如果说我们日常的话是可以使用这种胸容棒的啊，但是我们一些专业的场合的话，我们是不会使用胸容棒的，我们可以选择胸容膏或者胸容粉来使用啊。我们的小琴同学说好像是朝天鼻，鼻头宽和蒜头鼻啊。那我们的一个朝天鼻呢，朝天鼻的特点是什么？它就是从我们的正面看过去的时候，你的鼻孔呢它是这样清晰可见的，就是感觉我们的鼻孔它是这样朝天的这种感觉。那我们的鼻头宽呢，它是我们的一个鼻翼处呢它的是比较窄的，但是鼻头的一个鼻梁处呢它是比较宽的。那蒜头鼻呢，它的特点是整个鼻子的一个鼻头处都是这种肉肉的啊，包括我们往上走一点也都是肉肉的，就感觉看不清我们的这样一个鼻子的一个轮廓啊，这就是我们的一个蒜头鼻。然后有的同学呢可能是几种鼻型的一个结合，或者是两种鼻型的一个结合，就跟我们之前的脸型是一样的啊，所以说我们的同学有可能是某几种鼻型的一个结合啊。那小琴同学可以再看一下我们自己到底是哪一种鼻型啊。像刚才老师讲的啊，我们的一个朝天鼻，我们再来看一下啊。我们的这个朝天鼻呢，注意在打我们的一个提亮的时候呢，我们是要把我们的一个重心点放在我们的上侧的。如果说你结合了一个朝天鼻和鼻头宽的话呢，那我们就是说我们的一个朝天鼻的话，我们在这样的时候，我们首先把我们的一个提亮在我们的这样一个鼻子的一个上边缘，然后呢，我们在这样鼻头处的话，鼻头如果你是鼻头宽的话，我们注意我们的鼻头处就不要去打高光了，而是说呢，我们要把阴影去重点的往中间这样晕染一下，往中间晕染一下，去修饰一下我们这样一个鼻头宽的这样一个特点啊。这样的话呢，既修饰了我们的朝天鼻，又修饰我们的鼻头宽啊。好，我们的小琴同学了解了吗？左岩同学说就是眼窝那里很容易打过了。对啊，我们所以说老师说啊，我们在打阴影的时候不要一次取粉太多，一定要少取多次，并且我们选的一些阴影颜色啊，尤其是我们的一个鼻子的这样一个修饰的话，我们的颜色一定不要选的去过于深了，一定要说选的一些自然的一些阴影颜色，好吗左岩同学？好，我们的小琴同学如果说了解了的话也给老师扣一波一啊，左岩同学如果了解的话也给老师扣一波一啊。好，左岩同学说好的，很好啊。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这个高光修容液啊，最近比较流行的一个产品啊，它呢主要是这种不灵不灵的这种感觉，对不对？这种闪光的这种油腻的这种亮感啊，它呢会可以非常好的去在我们的面部造成一种高光，造成一种那种闪亮的感觉啊。如果说我们有同学说想体验一下这种感觉的话，可以去选择啊。但是这种高光修容液的话，你是需要去晕染推开的，它不像我们的一个修容粉啊非常的好晕染。所以说呢，如果同学们说熟练了之后可以选择这种高光修容液，如果说一开始去进行我们的一个修容的学习的话，老师还是建议大家来选择这种修容粉啊，它是比较好晕染的。好，左岩同学和婉婷同学好，都给老师回复了啊。那我们进行好了，我们了解好我们的修容产品之后呢，还有好，左岩同学问是不是修容粉最好用。那老师说了啊，那种修容粉呢它是非常容易晕染开的，并且呢我们的修容粉你一次呢它可以去控制我们的一个用量啊，你一次可以在刷子上蘸取的少一点，然后呢我们逐步的去进行一下一个阴影的修饰啊。它不像就是说我们的这种高光修容液，如果说你一次的去进行一个非常多的话，它可能很难的去推开啊，而且你控制不好用量，如果说你不熟的话。所以说呢，我们一开始还是建议大家选择修容粉的啊，因为它可以使用刷子去蘸粉啊。小琴同学说可能了解了，如果说还不了解的话可以再继续问老师啊。左岩同学说明白了啊。好，那我们接下来看完修容产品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什么，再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修容工具啊。修容工具呢我们一般是分为这四种的啊，这四种。我们首先呢要准备一个修容刷，要准备一个阴影刷啊。阴影刷它呢主要是刷我们的一些大面积的一个侧影的，刷我们的一个大面积的侧影。那还有呢就是我们的一个高光刷，它主要是刷我们的一个大面积的一个高光的，比如说我们的一个额头或者说我们的一个下巴处啊，可以刷我们的一个高光。那还有这种小的啊，这种小的我们的鼻侧影刷，可以看到吗，它的是这样斜头的，它完美的贴合了我们的一个鼻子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走向啊。所以说呢它是这种小的那种鼻侧影刷啊，我们一些尤其是我们一些细节的一些阴影处，我们都可以用这个鼻侧影刷来进行处理啊。
小霞同学说还有很多之前买残的修容棒，那如果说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修容方法的话呢，你可以说也可以很好的去掌控修容棒啊。我们只要先掌握手法，先掌握技巧，就可以说任何的产品都不在话下了啊。我们的小夏同学，如果说你跟着老师学会了之后呢，修容棒也是非常好用的啊。那么的高光刷呢，还有一个高光刷啊，高光刷是这种火苗头的啊，就是我们的这种大的高光刷的一个缩小版，它主要是提亮一些我们的一些细致的部位啊，比如说我们的一个唇珠上方，还有呢就是我们的一个鼻梁的一个处啊，就是我们用这种小的高光刷来处理的啊。那小夏同学说自己又买的修容棒，对不对？然后包括我们的这种修容膏啊，还有这种修容棒，我们在进行这两种的一个打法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可以使用我们第一节课所介绍的海绵粉扑来给它进行晕染晕开啊，来给它进行晕染晕开。因为呢，如果说是这种膏状的话，我们这种散毛的这种刷子的话呢，它是不好处理的，所以说可以使用我们的一些海绵粉扑来协助我们的这种膏质的阴影高光产品来处理开啊。同学们了解了吗？昨天同学说之前修容要么没打出效果，要么就是打过头了，所以说老师说什么呢，就是我们一定要说慢慢的来，我们一层一层的来叠加，不要说一次就吃成一个胖子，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一定要慢慢的来，慢慢的来。小青同学说慢慢来时间还多，对，我们可以慢慢的来学习啊。我们的化妆呢就是一个熟能生巧的一个过程，好吗？昨天同学说好，嗯，好，那下面呢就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一下我们的修容啦。那今天呢，老师就要以自己为例啊，以自己为例来教给大家修容的方法。那老师呢，先进行一下，把我们的帽子摘除掉。我们老师先戴一下这个啊。好，老师呢，先整理一下自己的头发啊。今天呢，九九老师要以自己为例啊，来教给大家我们的一个修容的一个方式啊。老师处理一下老师的猫耳朵。同学们可以稍微的等待一下老师，老师来处理一下自己的一个发型啊。那老师呢，今天就要以自己为例啊，来教给大家我们的一个修容的方式啊。可以看到老师的脸型吗？老师刚才也分析过了啊，老师的一个脸型呢，它是什么样子的？鼻影可以不用斜头刷吗？那其实我们的一个在用我们的这样一些阴影刷的时候，也都是自己的一个习惯问题啊，习惯问题。那有的同学呢，也可能喜欢说用这种火苗型的刷子去进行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侧影的一个修饰，对不对？有的同学会喜欢用这种火苗的刷子去进行我们的一个鼻影的一个修饰啊，也都是可以的。当然说，如果说你习惯的话是可以的啊。其实我们的这些化妆刷，一些化妆产品，它都是可以说某个地方它都是可以有那种通融性的啊，所以说同学们可以选择自己习惯的一个方式。如果说你熟练的话，我们使用任何产品它都是可以去做的非常好的，对不对？好，那么现在呢，老师就要以自己为例了，来教给大家我们的一个修容的方法，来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啊。藤燕同学说嗯，好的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老师的脸型啊，可以先看一下老师的一个发际线的话，可以看到不是非常的高的，对不对？然后呢也不是非常的低，所以说呢老师的发际线还是相对于比较标准的啊，相对于比较标准的。然后呢我们的这样一个面颊处呢，这样一个轮廓处，老师刚才也给大家分析过了，老师的一个面颊处什么特点呢，就是太阳穴它是有一点微微的凹的，可以看到吗？同学们，尤其是这种情况的时候可以看到吗？它更明显啊，我们的这样的太阳穴它是微凹的。然后呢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处，老师的这样颧骨处它是这样微微的突出的，同学们可以看到吗？是这样微微的突出的啊。然后呢还有什么，老师的这个地方它是这样凹进去的啊，是这个地方是这样凹进去的。然后呢老师的下颌处又是这样宽出来的，对不对？可以看到吗？如果说老师把这种下巴截掉的话，它就更偏乎一个正方形或者是一个圆形的这样一个感觉啊，它的这样一个边缘呢它是比较宽的。那如果说老师加上下巴呢，可能就有一种另一种脸型的一个感觉了。所以说同学们要根据自己的一个脸型来进行一下处理啊。那老师下就在加给大家，老师嘴瓢了啊，老师下面呢就要教给大家我们的一个阴影修饰的一个方式啊。首先呢老师这里准备了一个修容盘，同学们可以看到吗？这是一个修容粉的一个盘啊，它是这种多色的，同学们可以看见吗？这种多色的，这种多色的话呢，它其实是这种包括这种很深的，然后呢还有这种中间色的，还有这种相对于浅一些的，还有这种
这样这种提亮色啊，这种提亮色，它呢是一盘中包含了非常多的这样一个修容啊。那我们在选择的时候呢，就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特点，脸部的一个特点来选择。首先呢，我们先进行一个大面积的修容啊，我们准备出一个大的一个修容刷来。同学们可以看到吗？我们的修容刷是这样斜的，这样的一个，这样斜的这样一个方向的，可以看到吗？这个切面。好，那我们首先呢来进行一下我们的大面积的一个修容啊。那老师在进行一个脸型的修饰的时候呢，会选择这种稍微较深一点的这种啊，较深一点的。我们轻轻的蘸取啊，就像刚才老师说的，我们一定要少取多次。然后呢，我们去修饰一下我们脸部需要修容的一个位置啊，我们需要这种凸出来的地方，我们需要把它修下去的一个位置。我们修容的时候要注意啊，老师的这样一个颧骨是这样比较宽的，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的这样一个修容就要去修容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的位置。注意啊，我们在修的时候贴近我们的发际线，然后我们这样往前的去进行扫，一定要说跟我们的一个发际线处去进行一个完美的一个自然的过渡啊。好，同学们可以看见吗？这样的话呢，我们的这样一个修容啊，它就是说呢，它是可以达到修饰我们的脸型，但是呢，它跟我们的整个的一个肌肤的一个颜色，它又不是特别的突兀的，同学们可以了解吗？就是我们说，在我们的最深处呢，要是我们的这样一个发际线的地方，然后我们逐渐往前去进行一下过渡，并且我们在过渡的时候呢，不要说是那种由深至浅，而是那种由深至没有这样过渡，好吗？这样过渡。可以看到吗？就是我们这样可以去在我们的视觉上呢，去修饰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高的这样一个地方啊。我们注意，我们在打阴影的时候，一定要说跟我们的整个一个面部它是协调的，它是自然的，好吗？好，那这样呢，老师就修饰了一下老师的一个颧骨处，可以看到吗？这样的话是在视觉上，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的地方呢，它就是这样微微的凹进去了，对不对？就不是感觉那么的凸了啊，所以说呢，我们的修容一定要是自然啊，自然的跟我们的一个肌肤的颜色进行一下衔接，然后呢，老师再进行一下下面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处的一个修饰啊，不对，一个下颌骨处啊，下颌骨处的一个修饰。注意我们的下颌骨，同样我们要沿着我们的这样一个下颌线啊，沿着我们的一个下颌线，然后呢，首先我们再把最深的一个颜色这样贴合在我们的下颌线的地方，连接我们的这样一个鬓角。然后我们这样可以看到这个斜角是如何使用的吗？我们这样往前去进行一下扫，然后呢，我们可以这样连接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下巴处啊，连接一下下巴处。可以看到吗？老师的这个地方呢，它是可以有明显的这样一个阴影的一个感觉，但是呢，它又不是这样突兀的，它跟我们的这样一个地方，它没有明显的分界线，对不对？同学们可以看见吗？它没有明显的分界线，所以说同学们在进行我们的这样一个阴影的操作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我们一定要说少许多次的去给它上这个阴影，我们可以一开始先浅浅的上一层，然后呢，我们再去多层的一个叠加啊，这样的话，它会非常的自然，而且呢，它是可以做到一个完美的一个晕染过渡的，同学们可以看见吗？就这样呢，我们去处理的阴影，但是又没有明显的分界线，同学们都了解了吗？了解的话，学到了我们的这样一个手法的话，在弹幕区来跟老师扣一波小花花啊，来跟老师扣一波小花花。同学们可以看到啊，老师这样一个修容处理的。那如果说有我们的同学这样一个发际线处它会比较高的话呢，我们注意也要在我们的一个发际线处去进行一下一个阴影的一个扫啊。好，那现在呢，我们去进行一下这边的一个修容，修完了之后，同学们可以看到吗？老师的这样一个脸型呢，就感觉这样直接弧度的这样一个过来了，对不对？那老师呢，再进行一下这边的一个修容啊。左边同学给老师回复小花花了啊，非常棒啊！好好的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我们就能每天的多进步一点，对不对？好，那么再进行一下这边脸的一个修容啊。同样，我们是什么？来跟老师再进行一遍啊。我们这样一个颧骨处，我们连接这样一个。从我们的发际线开始，然后呢去进行一下我们的向前去这样扫啊。我们新的旅途同学也给老师回复小花花啦，非常棒同学们。小夏同学也给老师回复了啊。我们这样呢连着我们的这样一个发际线处，我们这样往前扫啊，往前扫。注意一定要说把我们的这样一个斜角的这样一个刷子贴合我们的这样一个脸型。婉婷同学也给老师回复了啊。好，可以看到吗？那我们这样进行扫之后呢，就感觉我们的这样一个
是不是我们这样一个颧骨处就没有那么的突出了，对吧？然后还有我们的就是我们的一个下颌骨的地方啊，下颌骨的地方从我们的下颌线开始，下颌线开始这样顺下来，然后我们这样往前扫，注意一定要是我们的这样一个过度晕染，一定要做的非常的自然，这样我们逐步的往前去扫。好，那如果说这种下巴处的线条不明显的同学，我们在扫我们的这样一个地方的时候，也要去处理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线条啊。可以看到吗？老师现在进行了一个大面积的一个修容的一个修饰啊，就是一个侧影的了解。嗯，左岩同学说感觉修额头发际线比较难，我发际线很高，而且两边还有一个角的感觉。是不是说有的同学的发际线这种地方它会比较的说毛发可能会比较的稀疏一点，然后呢会这种地方感觉就是这种很空的这种感觉。那我们在修的时候呢，一定是可以用我们的一些小的一些刷子啊，我们可以用这种比这种刷子更小一点的，然后呢我们去贴紧我们的这样一个发际线处啊，我们这样从前的我们这样去往后的去进行一下晕染，然后呢在前端的时候我们也要这样说把我们的前端这样晕染过来，一定要说我们的一个把它一个最深的地方填充在我们的一个感觉最就是最需要填充的一个地方，然后呢我们一定要注意说我们的一个前后一定要把它晕染足够度好了啊，你不要说是把我们的一个发际线填充好了，但是这一个周围感觉有一圈的这样一个分很明显的分界线，这样是不可以的啊。我们要一定要说在填充我们的发际线的时候，一定要说把它做到一个很自然的一个地步啊，并且说我们在填充发际线的时候也要注意啊，不要一次性的去填太多，我们要一步一步的啊，一点一点的去填，好吗我们的左岩同学。嗯，左岩同学说对啊。好，小金同学给老师回复小花花了啊，所以说注意我们的发际线啊，发际线高的话一定要说我们一定要说少量多次呢，一定要注意我们在涂阴影的时候一定要少量多次啊。左岩同学说老师你美人尖旁边给我们示范一下看吧。可以啊，老师在这给大家示范一下啊。我们注意填充我们的发际线的时候啊，我们可以选择不选择非常深的啊，不选择非常深的，我们首先选择这种非常就是这种中间色度的这种啊，然后呢我们去把它什么，把我们的这样一个可以看到吗，我们这样先进行一下扫，然后注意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去进行一下换一下我们一个稍微小一点的刷子啊，因为老师的这样一个发际线它不是说非常的确实非常多啊，我们这样去扫一下贴近我们的一个最需要填充的地方，我们最需要填充的地方可以看到吗，我们先把最需要填充的地方这样给填充好，可以看到啊，这样的话在视觉上是不是我们这边已经说是有种填充的感觉了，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再使用大一点的刷子啊，大一点的刷子，并且这个时候呢我们上面的阴影粉一定不要是过多的，一定不要过多的，我们可以稍微的在旁边的地方把它给用纸巾啊或者是一些我们的一些洗脸巾把它给稍微的处理一下，然后这样我们怎么着啊，我们这样去处理的时候我们这样把它由深的地方往浅的地方我们这样去进行一下过渡，同学们可以看到吗，我们这样往前端去进行一下过渡啊，同学们可以看一下，这样的话在视觉上的话是不是就感觉很自然的这样一个过渡，比如说同学们可以看一下啊，如果说我们这样处理好了这样一个地方的之后呢，我们可以说去把我们的这样一个一些毛发呢去给它进行一下遮挡，然后这样的话我们会更自然啊，就比如说老师这个时候我们把一个头发这样把它给放下来，然后呢这样我们去进行一下一个遮挡，就感觉我们的这样一个发际线的这样一个地方呢它是不是非常的这样自然的就晕染过来了，非常自然的就晕染过来了啊，对不对。好，昨天同学说但是颜色跟头发不一样会不会颜色用浅了，那注意啊，我们的头发如果说昨天同学的头发会比较深的话呢，我们在选用这种阴影粉的时候可以选择稍微深一点的啊，那因为老师这里的话
老师今天在处理这种阴影的时候呢，其实老师的发色呢是这种还算是比较浅的啊，只是说这个镜头上感觉会比较深啊，所以说老师用的是这种比较浅一点的颜色，主要是为了教给大家一个手法，对不对？如果说我们左岩同学平常在遮自己的发际线的时候，我们可以选择那种深棕色的发际线粉去处理我们的一个发际线的部分，好吗？然后我们再进行一下这样一个头发的遮盖，会感觉我们的这样一个整个的头发就感觉就是非常过度，自然过度的过来啊。左岩同学说是黑色头发，对吗？那么如果说黑色头发的话，一定要选择我们的颜色稍微的深一点的啊，深一点的。但一定也要注意，不要说一次性的去把它给填满，而是说我们去多次的去给它这样晕染啊，同学。左岩同学说好的啊，我们一定要多次的去给它去进行一下晕染，并且说因为我们的头发是黑色的嘛，我们在使用阴影粉的时候使用的颜色也会相对于较深一点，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在使用的时候一定要说，左岩同学一定要谨记老师这一句话，一定要少量多次，不要一次把它给涂黑了，然后弄得分界线特别明显的话，这样就不自然了啊，一定要把处理到这种很自然的这样一个地步，好吗？左岩同学，课下可以多练习啊，多根据这样老师的一个手法练习。老师今天主要是教给大家一个手法啊，我们一定要注意我们前端的步骤，一定要这样自然的过渡过来，而不是说让它有一条很明显的分界线啊，这样是非常假的，一定要这样往前过渡，好吗？这样的话会显得我们的整个的一个阴影处理的会非常的自然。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说处理好了我们这样一个大面积的一个侧影处呢啊。左岩同学说打底的时候用那个深色的粉底液可以吗？可以啊，老师在第一节课的时候是不是教给大家我们的一个深色的一个粉底液啊？然后老师也教给大家了我们的一个粉底的一个周围是不是要进行一下过度晕染，因为呢我们在边缘处不要有明显的一个过渡线啊，所以说呢我们可以选择在我们的边缘处，如果说你的额头比较高的时候，因为老师当时教的是什么，如果说给我们的面部造成一个立体感的话，我们可以在两边去进行一下我们的一个深色粉底的一个操作啊。那如果说额头比较高的同学，是不是额头处也可以同理去进行一下深色粉底的操作？但一定要处理好的是什么？一定要处理好我们的深色粉底和我们的浅色粉底之间的一个过渡啊，过渡它才是我们整个化妆中最重要的，它会使我们的整个妆面感觉更加的自然。所以说呢，你过渡处理好了，不管去使用什么样的产品都是感觉非常自然的啊。同样同学说那黄色头发就用棕色嘛，我们是不是要根据自己的发色来选择啊？我们的黄色头发如果你是比较浅的话呢，我们可以选择稍微浅一点的这种阴影粉啊。那如果说你是那种很深一点的话，我们就可以选择稍微深一点了，主要是根据自己的发色来选择啊。其实老师的颜色是这种比较黄的这种浅棕色啊，但因为可能现在这个灯光的问题啊，或者是我们的这样一个镜头的问题，会显得老师的一个发色它是比较深的。所以说呢，我同学们在处理自己的一个发际线的时候，一定要说根据自己的一个发色啊，根据自己的一个发色来选择，好吗？同学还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在评论区来问一下老师啊。一定要注意好，老师刚才教给大家方法了，我们一定要注意我们的这样一个浅色和我们这样一个深色的一个过渡，好吗？好，那么了解了之后呢，老师下面呢就要去给他进行一下我们的一个细节处的一个阴影处理啊，首先我们的一个细节处阴影要处理哪里啊？我们要处理一下我们的一个鼻梁处啊。我们在处理我们的一个鼻梁处的阴影的时候，我们注意啊，选色的时候要选择浅色的啊，我们选择这个颜色和这个颜色去给他进行一下掺和啊。然后注意我们在修饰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侧影的时候，一定不要说修饰的过于的重了，我们一定要把多余的余粉给它抖掉啊。然后我们在修饰的时候，我们怎么修饰？同学们来看啊，贴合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侧啊，然后我们连接我们的这样一个眉头处。小琴同学说不根据肤色选吗？那我们的一个面部的一个侧影它是根据肤色选的啊，那我们的发际线的一个侧影是不是要根据我们的发色来选啊？如果说你是一个很黄的头发，然后你选择了非常非常深的这样一个深棕色的一个阴影粉的话，是不是就不自然了？是不是就非常的突出啊？所以说我们的发际线的位置呢，一定要根据我们的这样一个填充，如果说要填充我们的头发的话，一定要根据我们的发色来选啊。但如果说连接到了我们的面部，到我们的这样一个整个面部的一个侧影的话，我们就要根据我们的一个肤色来选啊，小琴同学了解了吗？好，我们继续来修饰我们的鼻影啊，可以看到我们的鼻影吗？我们这样把它这样连着过来，
像老刚才左岩同学问老师啊，说感觉这种连接的处它很难修，对不对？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把多余的余粉向我们的眼窝处去进行一下扫，眼窝处。可以看到吗？这样我们向眼窝处扫呢，它不仅会把我们的整个的一个鼻影呢，它会感觉非常的自然，而且呢，它会使我们的这样一个眼窝更加的深邃啊。可以看到吗？这里老师教给大家的是一个基础的一个修饰鼻影的一个方法，同学们要根据刚才老师所教的一个不同鼻型的修饰方法来进行一下修饰啊。如果说我们用刷子之后呢，我们可以选择我们的一个美容纸。美容纸是什么？就是我们的一个无名指啊。就是我们的一个无名指。为什么说是无名指是美容纸呢？因为我们的无名指它是力度最小的，力度最小的一个指头。所以说我们在处理我们的面部的一些妆容的时候，我们可以用我们的力度最小的这样一个美容纸去处理一下啊。像这种时候，我们就可以去用我们的这样一个无名指去贴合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侧影，然后呢，我们这样去给它按照我们的这样一个感觉方向来进行一下修饰，这样的话它会帮助我们的一个鼻侧影更加的自然啊。好，鼻头跟鼻梁处是要一个弧度的，不是直直的下来的哈。是的啊，我们的鼻头和鼻梁处可以看到吗？它是有一个弧度的，可以看到吗？同学们，它不是那种直直的下来的，同学们可以看到吗？它这样有弧度的。所以说同学们在修饰鼻影的时候，一定不要说这样直直的把它给这样直接下来啊，那样的话是不自然的。一定要说在我们的这样一个眉头处连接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处，它是有一个弧度的，可以看到吗？左岩同学，这样的话会显得我们的整个鼻影它会更加的自然啊。那注意我们尤其我们的下半部分啊，我们修饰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好，我们的小琴同学说靠那儿近选相近的颜色，对吗？对，是的啊，我们一定要说选自然的颜色，一定不要说跟我们的一个要在上色的一个地方颜色差距过多啊，不要过多，过多的话呢会显得整个妆容会不自然啊。这样的可以看到吗？我们这样下来之后上到这个地位置，我们不要再往下走了，而是说我们这样把我们的这样一个鼻翼处这样用阴影这样一扩修饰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鼻翼处啊。可以看到吗，同学们，修饰一下我们的鼻翼处，然后呢我们再进行一下鼻头处这样一个侧影的修饰。注意说如果说有同学鼻子比较长的话呢，我们可以在下侧进行一下这样一个阴影的扫啊。其实老师的中挺这样一个鼻子也算是比较长的了。好，同学们可以来看一下啊，然后呢我们这样使用我们的无名指去进行一下一个晕染。注意我们在修饰我们的鼻影的时候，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侧影和我们的这样一个鼻梁处一定不要有明显的分界线啊，同学们可以看到吗？它其实这样非常自然的这样一个侧影，对不对？它不是说那种感觉有黑黑的一条线这样就下来了。所以说老师为什么说我们在选择鼻侧影的时候要选择一些颜色较浅的阴影粉呢？因为我们的鼻侧影啊，我们的鼻子它在我们的一个面部的一个正中间，我们稍加修饰就会非常的明显。所以说同学们在选择修饰我们的鼻子的时候，一定不要说过度的去修饰啊。好，可以看到老师现在这边修饰了一个鼻侧影啊，这边还没有修饰，是不是可以在视觉上感觉它是非常的明显的，我们这样一个鼻侧影，老师来给大家做一下对比啊。我们首先看一下没有修饰的这一边，是不是感觉整个鼻子没有很，不是很有立体感，对吗？我们没有修饰的这一边啊，然后呢再看一下老师修饰了的这一边，是不是感觉整个的鼻子非常的有立体感，这是我们的鼻影非常神奇的一个地方，同学们看到了吗？这样修饰过之后呢，我们的整个的鼻子就感觉非常的有立体感，但是没有修饰的这边就感觉没有立体感，对不对？好，同学们学会我们鼻侧影了吗？学会的话给老师扣一波小花花啊，不要说偷偷的去听课啊，一定要说根据老师的一个，跟着老师一个步伐来走啊。好，那么再修饰一下这边啊，再修饰一下这边，同样我们把这个刷子呢这样一个斜头处贴着我们的这样一个鼻子处啊。注意颜色一定要自然啊，颜色一定要自然，
然后呢，我们可以用无名指去给它进行一下晕染啊，我们的这样一个美容指啊，美容指。像我们平常在去专柜或者说是去一些美容院，他们去给你试一些产品的时候，是不是都用我们的这样一个无名指去给大家试啊？因为我们的无名指呢，它是力度最小的一个手指啊。同学们平常在化妆的时候，随时可以用无名指去给我们的整个的一个面部的妆容做一下辅助啊，包括我们的一些眼影的晕染，我们的无名指其实是非常的好用的啊。小琴同学、左岩同学和婉婷同学都给老师回复小花花了啊，很棒啊！同学们跟着老师来学习，我们一步一步的进步啊！同学们，好，那再接下来呢，我们修饰一下鼻翼的位置啊。我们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呢，要注意我们这样把鼻我们的鼻翼这样扩出来，这样扩起来啊，可以使我们的鼻翼在视觉上进行一个缩小，然后我们再修饰这样一个鼻头的位置。然后呢，鼻头的话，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的这样一个正面的一个效果去给它做一下处理。好，可以看到吗？这样的话，我们鼻子整个修饰完之后呢，我们的鼻子是不是可以再说，在我们的视觉上，它是非常的挺的，可以看到吗？我们这边去进行修饰之后，就跟刚才完全不一样了，对不对？就感觉非常的挺啊。同样这边也是。所以说我们的一个鼻侧影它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因为我们的整个的鼻子呢，它在我们的一个视觉的一个中心点，对不对？在我们的整个的五官的一个中心点。所以说我们的鼻子要变得修得好看呢，我们的整个的面部就会感觉好看很多啊。所以说同学们一定要说平常好好的去修我们的鼻子，但是在注意修饰我们的一个鼻侧影的时候，一定不要说是去过度的修饰啊，一定不要说为了让我们的鼻子看起来很高挺，去用很深很深的阴影粉去修饰我们的鼻子，这点是千万不可以的啊，千万不可以的，一定要是自然的一个感觉啊，一定要我们的一个鼻侧影一定要是自然的一个感觉。我们选择一下比我们的这样一个整个一个肤色稍微深一点点的这样一个色度啊，让我们在视觉上感觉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侧影是很自然的，很自然过度晕染的，然后我们的鼻梁这样凸出来就可以了啊。同学们一定不要说去有明显的分界线啊，一定不要啊，一定要是过度晕染很自然的，同学们记住了吗？一定要说是很自然的感觉哦，老师强调很多遍了，同学们如果说再处理的不自然的话，老师就要生气了哦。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的一个鼻侧影就处理完了啊，那我们再处理一下其他的一些小部分的一个侧影啊。好，左岩同学也给了，又给老师回复了那么多小花花啊，小夏同学也给老师回复小花花啦，很棒啊。好，那么接下来呢，处理一些小地方啊，可以看到吗？老师的人中很长啊，老师刚才也说了，老师的人中很长。那么在处理我们的人中的时候，要怎么样啊？要把我们的这样一个鼻下侧的一个阴影处啊，可以这样微微的处理一下。当然说，如果你的人中不长的话，就不要去做这一步了，不要去做这一步了。我们微微的处理一下就可以啊，也不要说是感觉非常的不自然，一定要微微的。好，那还有什么地方需要处理呢？还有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唇下侧。好，小贤同学说，老师这样近看能看出来吗？可以看到啊，可以近看一下，老师是处理的非常的自然的，对不对？其实我们的一个侧影的话呢，你主要说是让人看出来是没有关系的，因为我们就是打了侧影啊。如果说我们打了侧影这样看不出来的话，那我们还打它干什么呢？只是说我们要在视觉上一定要让我们的侧影非常的自然，非常的协调，而不是说有很重的一些分界线啊，这样的话就是一个很好的侧影了。所以说同学们一定要在我们的处理我们的侧影的时候一定要处理的自然，好吗？然后我们再打一下我们的唇下侧，这样的话可以看到吗？老师打一下唇下侧之后，老师的一个下嘴唇瞬间就这样嘟出来了，对不对？所以说同学们，我们的一个侧影它是非常的神奇的啊。好，那么这样呢，我们把侧影处理好了之后呢，下面就要来给交给同学们处理一下我们的高光啊，高光。那高光的话，这一盘里也有啊，老师准备的这样一个，这个地方呢，它就是一个符合肤色的一个高光啊，我们来处理一下。首先呢，我们准备一个这种大的高光刷，然后呢我们蘸取高光。我们再首先涂在什么位置？涂在我们的额头的位置啊。可以看到老师的额头吗？
它这样比较平的，对不对？比较平的，所以说我们在正面的时候呢，一定要让我们的额头饱满出来，让我们的额头饱满出来。我们顺着我们的这样一个额头啊，这样一个生长的一个纹理，我们这样横向的去把我们的额头的这样一个高光扫一下。好，可以看到吗？现在老师的额头是不是感觉非常的饱满？我们扫过高光之后，对不对？所以说我们的高光也是非常神奇的啊，就感觉老师的额头现在非常的饱满，对不对？然后还有什么地方需要扫呢？就是我们的一个鼻梁处啊，我们的鼻梁的时候要选择这种小一点的这种火苗的高光刷啊。小晴同学说之前看到过半张脸都是黑的，吓到了。那种的话呢，就是处理的不自然的阴影啊，所以说同学们一定不要这个样子好吗？一定要跟着老师好好学习啊，我们要处理出最自然的一个侧影。左岩同学说额头的纹理比较明显，不知道怎么办。那么呢，额头的纹理比较明显的话呢，注意我们在打底还有我们在遮瑕的时候，我们的额头处可以重点的去处理一下，把我们的额头呢处理的一些光滑平滑一点啊，我们的额头处的一个粉底呢可以相对的说我们可以多盖一层啊，如果说额头的纹理比较明显的话。好，接下来我们上一下鼻梁啊，鼻梁处我们就从我们的这样一个眉骨啊，不是我们的一个鼻梁骨啊，我们的鼻梁骨，老师说错了啊，我们的一个鼻梁骨，我们这样一个山根处，我们这样往下去这样处理啊。然后因为老师的鼻子它是相对于比较长的，对不对？所以呢老师就不把这个高光涂到再往下了啊，而是老师说把它涂在这里就可以了。如果说同学们的鼻子比较短的话，我们在处理高光的时候，我们可以适当的再往下走一走。左岩同学说好。好的，有什么不懂的随时可以问一下老师哦。好，可以看到吗？我们这样配合上一个鼻梁的高光处的之后，我们的整个的鼻子就更加的翘了，对不对？更加的立体了啊，看到吗？好，那现在呢我们再处理一下下面的一个高光处啊，再处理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唇珠上方，我们的唇珠呢就是这个位置啊，唇珠就是这个位置，然后我们呢在上方轻轻的扫一下。同学可以看啊，老师扫了一下唇珠之后，显得整个唇是不是有种嘟嘟唇的感觉，就感觉这里特别的光亮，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的一些小细节的部位它是非常重要的啊。那还有什么位置呢？因为老师的一个下巴呢它虽然是凸出来的，但是呢它还是相对于比较靠后的啊，所以老师为了让它在视觉上有一种往前凸的感觉，所以说我们可以处理一下我们的一个下巴处的一个高光啊。注意我们在处理下巴处的高光的时候，这个窝的地方一定不要再去处理了，这个地方是处理阴影的地方，我们处理的时候要处理一下下侧。这种我们把下侧处理好，好，同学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在视觉上呢把我们的下巴这样往前凸的感觉。可以看到吗？现在老师的整个面部就感觉非常的有立体感了啊。那我们还有一个位置要处理啊，就是我们的一个眼下侧，眼下侧，然后连接我们的这样一个苹果肌的地方，我们可以微微的去扫一下高光。注意这里处理的时候一定不要过度处理啊，过度处理的话会显得我们的整个面部特别的油亮。我们微微的这样去处理一下。左岩同学问老师，您给自己化个妆需要多少时间啊？平时那这个的话呢也要取决于老师是化淡妆啊还是浓妆啊，或者说老师想不想仔细的去处理一个妆容啊。如果说老师想非常仔细的去处理一个妆容的话，可能也会花上很长的时间啊。那如果说老师只是想快速处理一个妆容的话，其实可能也就是非常短的时间。所以说呢有我们在平常化妆的时候呢，如果说化得非常仔细的话，你化的时间长一点也是没关系的啊，因为我们越仔细我们越时间越长的话，我们处理的这个妆容可能就越仔细越精致，对不对？好，左岩同学说淡妆，淡妆的话呢也要看老师的一个细致程度了啊。但其实老师说化妆的话，我们老师化妆有15分钟的时候也有啊，半小时的时候也有，一个多小时的时候也有啊，所以说什么情况都是有的啊。可以看到吗？这样我们处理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部位啊，就显得我们整个面部非常的有立体感啊。左岩同学说嘿嘿。那我们的左岩同学平常在化妆的时候要化多长时间呀？
昨天同学平常在化妆的时候一般都花多长时间啊？同学们平常在化妆的时候都花多长时间啊？可以在评论区来跟老师分享一下啊，来跟老师分享一下。好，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整个的一个阴影还有高光，面部的一个阴影高光就处理好了，我们的整个面部呢就感觉非常的有立体感，对不对？好，那么现在处理好阴影还有高光之后呢，我们不只是要教我们的阴影还有高光哦，我们还有要教一下我们的修容。那为什么说我们的修容也要放啊？不是我们的，不是修容哈、啊，老师又嘴瓢了。要教一下我们的腮红啊，腮红。那老师为什么说要把我们的腮红也要放在我们的一个修容里面呢？因为我们的腮红啊，也可以去修饰我们的脸型的，也可以去修饰我们的脸型的。同学们来看我们的腮红如何去修饰我们的一个脸型呢？左岩同学说半小时以上上不封顶，哈哈。小琴同学说防晒不是补得很累吗？画了这么多层怎么补？哦，防晒不是补得很勤吗？画了这么多层怎么补是吗？那如果说我们的防晒的话呢，那其实说我们的防晒啊，一般说我们如果说化了妆之后呢，我们的一些像我们的一些妆前乳之类的，或者说一些我们的粉底之类的，它里面也会包含防晒的一些功能啊，也会包含防晒的一些功能。所以说呢，我们又出去的话，可能化了妆之后可能就没有那么容易去补防晒了，但是说我们化了妆之后，它也会给我们的一个肌肤啊，像我们的一些防晒产品，它都是可以选择一些我们的一些那个指数比较高的，像那种 SPF 50然后 PA 3加的这种啊， PA 3加的这种，它是防晒指数比较高的，我们涂一次的话它就可以防护我们的防晒时间会比较长的。所以说同学们如果说平常带妆出门比较久的话，我们可以选择一些防晒指数高的一些防晒霜啊，它会维持的时间会比较久，并且呢防晒指数它是会比较高的啊。陈玲同学说大概半小时啊，小琴同学说画了比不画还丑，为什么呢？为什么呢？是因为画的不熟练吗？那如果说我们的小琴同学仔细的去跟着老师学化妆啊，熟练了之后的话呢，也是可以会有把自己画的非常的美的哦。好，那么接下来看一下不同脸型如何去打腮红啊，不同脸型如何去打腮红。首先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方形脸啊，方形脸我们在打腮红的时候如何处理呢？我们的方形脸呢，它是这种上宽下也宽的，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的方形脸整个就是一种棱角非常明显的。我们在打腮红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打的稍微的圆润一点啊，圆润一点，去在我们的整个面部去中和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轮廓感比较强的这样一个感觉啊。那还有什么？还有我们的一个圆形脸啊。圆形脸的话呢，可以看到吗同学们，圆形脸，我们的圆形脸它就是这种比较圆的这种感觉啊，它是没有很强的一种轮廓性的，所以说我们的圆形脸在进行一下腮红的打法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说这样斜着去打啊，斜着去打，把我们的整个的面部的这样一个轮廓感给体现出来啊，轮廓感给体现出来。那还有什么？他们的一个菱形脸啊，菱形脸同学们可以看到这张图吗？我们的菱形脸就是中间宽，上窄下也窄，所以呢我们就要在中间的时候把我们的视觉重点放在我们的中间区域啊，所以我们的菱形脸在打腮红的时候可以把我们的腮红靠中间打一点啊。那还有我们的长形脸，长形脸的话呢，它是不是这种上下距比较长的这种脸型啊？那我们呢就要在中心处去调节一下，就像画我们的眉毛的一样，我们的长形脸画眉毛的时候是不是要把我们的眉毛拉的稍微长一点，画腮红的时候同样也是啊，我们要把我们的腮红画的稍微长一点，这样可以在视觉上去中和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长形脸啊。新的旅途同学说不会画就口红，连眉也画不好，那可以多听一下老师的课程啊，多看一下老师的课程，我们反复的去进行一下练习，我们化妆呢就是一个熟能生巧的过程啊，你会越画越好的。嗯，好，我们的长形脸之后呢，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一个正三角形脸、倒三角形脸，可以看到我们的正三角形脸吗？我们的是上窄下宽啊，所以说我们在正三角形脸涂腮红的时候，一定要说把我们的一个腮红，我们的稍微靠上涂一点啊，靠近我们的一个眼下侧苹果肌的一个上方涂我们的一个腮红啊，这样会在面部中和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感觉啊，会让我们的面部重点放在我们的一个上侧啊。左岩同学说好像还要看颧骨突不突出吧，是的，我们的颧骨如果说非常突出的话，我们就要画在我们的苹果肌偏上侧一点啊，一定不要说画在我们的颧骨处，这个老师一会儿会讲的啊。还有那个倒三角形脸，倒三角形脸，如果说我们在画我们的倒三角形脸的时候呢，我们要把我们的腮红稍微的靠下一点啊，稍微的靠下一点，然后呢把我们的一个视觉重点放在我们的这样一个下侧啊，放在我们的下侧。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看一下我们的一些腮红产品啊。
三无产品的话呢，我们的三无产品会包括粉多的一个质地啊，我们的粉质啊、膏质啊，还有我们的液体腮红，对不对？它是有非常多的种质地的。昨天同学说上侧面积那么小，感觉不好刷啊。好刷呢，如果说我们可以选择一些，我们的腮红刷也是可以根据我们的一些距离来选择的。比如说我们可以选择大的腮红刷去刷大面积的一些斜向腮红，小的腮红刷呢，我们可以打圈数的去画一些小的一些小部分的一些腮红啊。主要是你的，如果说你的手熟练了之后呢，你画任何的一种腮红呢都会非常熟练的啊。所以说我们的左岩同学平常呢一定要多加练习，多加练习的话呢，不管你使用什么样的工具，使用什么样的腮红产品，你都是可以非常好的去掌握的啊。那我们平常呢，如果说新手同学呢可以选择这种粉质的腮红啊，因为粉质腮红它跟我们的阴影粉一样，它是非常好晕染开的啊，同学们非常好晕染开的。左岩同学给老师回复好啊。那平常一定要多加练习哦，多加练习才能更加的进步啊。那我们的这样一个粉质腮红呢，就要配合我们的一个腮红刷去处理，对不对？我们的腮红膏和液体腮红呢，也要配合我们的一些海绵粉扑去处理啊，或者是我们的一些，就是我们的一些粉底刷呀这种之类的。因为呢，它是这种液体的和膏质的，我们这种毛性的散毛性的这种刷子呢，它是刷不开我们这种的啊，晕染不开的。所以说，建议我们的新手同学一般是选择我们这种粉质的腮红去选择的，好吗？好，那下面呢，老师就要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的一个腮红了啊，讲解一下我们的一个腮红。我们的腮红呢，同学们，像这样左岩同学老师刚才，左岩同学刚才老师问，老师又嘴瓢了，今天老师说的话有点多了，主要是左岩同学刚才问老师的啊，说我们的一个腮红，那我们的颧骨高的话，我们的腮红又怎么处理呢？像我们的这种颧骨高的同学的话，我们在处理腮红的时候，一定要避开我们的一个颧骨处啊，避开我们的颧骨处，因为呢，我们的一个颧骨如果说宽的话，我们再把腮红画到我们的一个颧骨处的话，它就会感觉去重点突出我们的颧骨了，对不对？所以说我们的颧骨处如果说宽的同学呢，一定要避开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处去处理腮红啊。就像老师上面的上侧脸，它是比较肉肉的、圆圆的，对不对？老师在画斜向腮红的时候，一定会避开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处啊，在我们的这样一个眼下侧苹果肌的这样一个上方去处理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腮红啊。下面跟着老师一起来处理一下我们的腮红啊。好，这里呢，老师准备了一个腮红盘啊，同学们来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吗？这个腮红盘它的颜色是非常多的。那我们的腮红盘在选色的时候要怎么选色，也是有一些根据的啊。尤其是像一些，首先我们要按照我们的一个妆容的一个特点来选择，还有包括我们的一个妆容使用的场合来进行选择腮红啊。如果说我们进行一些上课呀、会议啊，或者是出席一些很稳重的一些场合的时候，我们记住千万不要选择一些过于深的腮红了。一些过于深的腮红，它是不适合我们一些非常稳重或者说非常正式的一些场合的啊。我们在这些场合的时候，你一定要选择这种淡色的腮红去微微的处理一下就可以了。那还有什么呢？还有就是说，我们如果说平常出去参加 party 啊，或者参加一些聚会啊，我们这个时候如果说妆容比较浓的话呢，我们可以选择这种稍微深一点的这种腮红啊，但也要注意不要说去打一个非常过渡线非常明显的这样一个腮红啊，一定要说我们的一个腮红呢，也要是这种感觉是我们的这样一个从肌肤里面透出来的这种白里透红的这种感觉啊，一定不要说是浮在表面上的。所以说我们的一个腮红也讲究一个完美的一个过渡啊，同学们。那还有什么呢？就是我们这种玫粉色的这种腮红，同学们看到吗？玫粉色的这种腮红，这两种腮红呢，它是不是太适合我们的一些黄皮暗色的皮肤，还有我们的一些黑皮的皮肤的一些同学啊。所以说我们的这种腮红选择的时候，一定要说我们的一些黄皮啊、黑皮，在选择我们的腮红的时候，一定不要选这种玫粉色啊，这种特别亮的这种颜色，可以选择这种非常淡的这种颜色啊，都是可以选择的，这种比较柔和的颜色，可以吗？那还有呢，就是要根据我们的一个年龄来选择啊。如果说我们的一个年纪的话呢，我们可以说是很年轻的一些小姑娘画一些纯纯的妆容的时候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些淡色的腮红啊。那像我们一些比较成熟的女性的话，我们在画腮红的时候可以选择稍微成熟一点的颜色啊，都是可以的。嗯，老师，我脸上指一下苹果肌和颧骨似乎也模糊。好，我们再指一下我们那个颧骨啊，我们的颧骨的话就是这种凸出来这种地方啊，颧骨就凸出来的地方。但我们的一个苹果肌的话呢，它是在我们的笑起来的时候，我们这样笑起来的时候，它是有这样一块大的这种区域的，这样我们的一个肌肉，它是我们的这样一个我们的一个苹果肌啊，它是这种大片范围的。但我们的颧骨的话，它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可以摸一下，这种硬硬的这种地方，它就是我们的一个颧骨处。我们的颧骨处它是一个骨头啊，它是一个骨头。
它不是一块肌肉啊，我们的颧骨处是一种骨头，而那种肌肉呢，我们的苹果肌呢，它是这种大范围的一个肌肉啊，同学了解了吗？左边同学了解了吗？颧骨和苹果肌一定要分开啊，虽然它俩有重合的地方，但是也是不一样的啊。陈琳同学说还有下颌骨在哪里，下颌骨的话同学们来看一下啊，下颌骨的话就是这个地方，我们摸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侧面，摸一下，来同学们一起来跟着老师摸一下，我们的这个地方凸出来的这样一个地方可以摸到吗？这有明显的凸出来的这样一个骨头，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下颌骨啊，这是我们的一个下颌骨，要注意分开我们的肌肉和我们的一些骨头啊，可以我们的一个骨头，我们的下颌骨就是这个地方硬硬的这种骨头啊，它就是我们的一个下颌骨，同学们平常一定要说分开我们的这些部位啊。好，了解了吗？左岩同学说了解了，那陈玲同学了解了吗？我们的下颌骨的地方。好，那下面呢，老师就要教给大家来打一下腮红啊。我们先准备一个腮红刷，这种毛质比较散的这种平头的这种腮红刷啊。然后我们在选择腮红刷的时候，可以根据自己打的一个面积来选择啊。如果说你打的面积相对比较窄的话，你就要选择稍微小一点的腮红刷。如果说你想大面积的打一些晒伤妆，现在很流行那种晒伤妆的腮红，对不对？我们是这种大面积的，我们可以选择一些较为大毛的这种毛质比较散的、比较大的这种腮红刷去处理啊。那好，下面呢，来跟着老师一起来画我们的一个腮红吧。老师今天要选择什么颜色？要选择淡一点的颜色啊，我们可以选择这种淡一点的颜色，这种桃红色。桃红色呢，感觉就非常的青春啊，青春的气息。那老师呢，要避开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的地方，去处理一下我们的这样一个腮红啊。我们这样斜向的去打啊，因为老师的这样一个太阳穴它是比较凹的，对不对？所以说老师把腮红打在这里呢，它可以去感觉在视觉上去把我们的这样一个太阳穴处呢，它还能突出一点啊。我们这样斜向的，这样往前这样去过渡啊，这样斜向的去打。好，陈玲同学说了解啦，谢谢老师，不客气啊。新的旅途说老师太有耐心了，老师呢就是为了教会大家，对不对啊？所以说同学们有什么问题呢，都可以及时的来问一下老师啊，老师都会耐心的解答给大家的。好，我们的这样的话，我们的腮红处呢要打在我们的这样一个地方啊，避开我们的这样一个突出的这样一个颧骨处，我们这样打下来，可以看到吗？我们不要太靠前了，太靠前了不要啊，我们这样。是不是老师的上半侧的脸它是比较圆的，这样我们打了这样一个斜向的腮红之后呢，感觉我们的这样一个太阳穴也得到一个填充啊，并且说在那个视觉上就感觉我们的整个的一个视觉上感觉我们的整个的一个面部呢，它是有微微的有点轮廓感的，对不对？所以说我们一般说脸比较圆润的同学呢，可以说这样打一下斜向的腮红啊。左岩同学说还是有过颧骨吧，因为我们的这样一个腮红的话，你是要进行一下过度晕染的，我们主要把我们的这样一个颜色放在我们的这样一个苹果肌的上方啊，把主要的颜色放在我们的这样一个上方，可以看到吗？老师的主要的颜色是不是从我们的这样一个太阳穴处，然后打在我们的这样一个上方，然后呢注意我们一定要说在周围的时候一定要把它给晕染开，而不是说去完全的去避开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处啊。如果说你完全的避开的话，你可能就只打了一条线，这样只打了一条线的腮红它是不自然的，同学们了解了吗？像这样我们这样斜向去打腮红啊，好，可以看到吗？这样一个地方啊，就感觉它中和了我们面部这样圆圆的感觉，对不对？好，那老师教完大家这种斜向的打腮红的方法之后呢，我们要老师再教给大家一种圆向的打圈式的打腮红的方法啊。左岩同学说也就是说重点放在上方，晕染处也是会过颧骨的，对，其实注意啊，我们的重点色一定要是放在我们的这样一个上方啊，然后呢我们这样把晕染的时候去这样自然过度的去晕染，而是不是要把我们的重点色去放在我们的颧骨处啊，我们的颧骨处它是可以晕染颜色的，但是不要把重点放在我们的颧骨处好吗？我们要把重点放在我们的这样一个苹果肌的上方，而且它可以提升我们的这样一个整个的面部啊，使我们的整个面部显得更年轻更有活力啊。好，小婉婷同学说了解了，老师真棒，我们的同学也都非常棒啊，同学们都很认真的在听课，对不对？都认真的在跟老师学习，所以说我们的同学也都非常非常的棒哦。左岩同学说难怪我之前打起来感觉很奇怪，那是不是听了老师的课之后感觉豁然开朗啊？所以说我们平常一定要多加来听课啊，积极的来听课，然后课下呢一定要多多练习，我们熟能生巧的去进行我们的这样一个化妆的过程，好不好？那下面呢，老师再用这半边脸啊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的一个打圈式的一个腮红该如何去画呢？我们打圈式的一个腮红啊，
我们打圈式的腮红在画的时候注意啊，我们一定要说把我们的刷子这样稍微的这样竖起来，稍微的这样竖起来，然后呢在我们的一个苹果肌的地方我们这样打圈式的去这样去画啊，这种打圈式的注意，我们是一定不要说去蘸取过多的颜色啊，而是说我们这样微微的啊，微微的，我们的腮红也要注意一定要是少量多次啊。这样微微的可以看到吗？这样打圈式的呢它就是一个圆形的一种腮红的感觉啊。好，然后可以看到同学们，我们两边的这样一个腮红不同打法，它给人感觉上是不一样的，对不对？我们这边呢它会相对于更知性一点，那这边的这种圈打圈式的腮红呢它会相对于看起来更可爱一点，所以说同学们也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妆容特点来进行一下一个腮红的打法啊，都是可以的。如果说你今天的妆容非常的可爱的话呢，我们可以选择这种打圈式的这种腮红打法啊。那如果说你今天的妆容比较的知性的话呢，也可以选择这种斜向式的腮红打法啊，都是可以的。好吗同学们，学会了吗？学会了我们的腮红该如何去进行了吗？如果学会了的话就给老师扣一波小花花啊同学们。嗯，左岩同学说恍然大悟是吗？还给老师发了五朵小花花啊。新的旅途同学说麻烦老师再示范一下，想让老师再示范一下什么呀？是打圈式的腮红啊还是斜向式的腮红啊？那老师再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啊，老师再给大家来演示一下，我们这样一个斜向式的腮红呢打在我们的一个颧骨的一个上方啊，如果说你的颧骨比较宽的话，我们一定要避开这个地方啊，避开这个地方，然后呢我们把一个重点的颜色呢放在我们的这样一个苹果肌的一个上方啊，我们这样去斜向的去从我们的这样一个地方去打，给它这样在我们的眼下侧的这样一个周围去给它这样斜向的打下来啊。然后我们的这样打圈式的一个腮红呢，我们要把这个刷子稍微的竖起来，然后我们这样打圈式的去进行啊，打圈式的进行，尤其注意我们的这样一个边缘区域一定要去给它进行一个很好的一个过渡好吗？嗯，新的旅途同学看到了吗？老师刚才又演示了一遍啊，我们这样打圈式的腮红呢一定要是周围做好一个很好的一个过渡啊，然后这种斜向的呢我们可以从我们的这样一个眉毛这个眉尾处啊，眉尾处，然后我们可以这样斜向的这样在我们的一个眼下侧啊，眼下侧的苹果肌的上方去给大家进行一下重点的一个斜向的打法，注意可以避开我们的这样一个颧骨啊，可以看到吗，这种突出的颧骨的地方一定要避开啊，我们把重点的颜色放在我们的这样一个苹果肌的上方，当然我们晕染的时候上下一定要晕染开啊，一定要过度自然，过度自然。好，新的旅途同学学会了吗？学会了吗这两种腮红的打法？如果说大家都学会了的话呢，就在弹幕区来跟老师扣一波小花花，来跟老师扣一波小花花。那老师呢接下来就要布置一下本堂课的作业咯，同学们来看一下本堂课的作业啊。新的旅途同学给老师发小花花了。好，我们本堂课的作业呢就是要完成修容和腮红后呢我们拍摄面部的妆容的一个照片啊，然后我们把作业存储为我们的 GPT 格式上传到我们的 M 站啊， m.dapengjiao.com。 好，婉婷同学说好的明白了，谢谢老师，然后给老师发了好多小花花啊。当然呢同学们，老师非常开心你们能学会这些美妆知识啊，跟着老师一步一步的来学习，你老师看着你们每天都在进步，老师是非常开心的啊。好，新的旅途同学又给老师发小花花了。好，那么本堂课的作业呢就是完成修容和腮红后拍摄面部妆容照片啊，上传到我们的 M 站，同学们一定要积极的及时的交作业哦。我们本次的作业呢一定要在说我们的打底后再进行我们的修容和腮红啊，我们主要呢本节课的作业老师会主要给看你们的修容和腮红啊，那眼妆呢其实如果说你不想画的话呢，我们本节课的作业你就不用画了，但是在我们的眼妆课的作业中呢，你的眼妆一定要仔细画，好好画好不好啊。那本节课呢老师主要是看你们的修容和腮红做得怎么样啊，那我们一定要及时的把我们的作业上传到我们的大鹏教育 M 站哦。好，我已经看到同学们的小花花都刷出来了，我们的小琴同学、陈玲同学、藤燕同学、小夏同学都给老师刷小花花啦。好，同学们，那你们都学会了的话，老师是非常的开心的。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呢，我们可以在这里再问一下老师。我们本节课呢，进入一下我们本节课的一个课程答疑时间啊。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再问一下老师，好吗？老师会等待大家一会儿的啊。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好，婉婷同学说好的，然后杨新华同学给老师发了一个小花花啊。在世界的尽头，浸泡在时空深的瓶里，单纯想要呼吸，讨厌云里雾里，触摸在被遗忘的抽屉，你曾经的手笔写着心口不一。现在是黑夜白昼我都随便，想我们的左岩同学问，眼线如果在没贴假睫毛的时候画的还可以，贴了假睫毛感觉就画的不是很流畅了是吗？那其实老师在讲我们的眼妆课中也讲到了哈，我们在进行画完眼线之后再贴假睫毛，贴完假睫毛之后我们要根据贴完假睫毛的情况去进行一下二次一个画眼线的一个操作啊，二次画眼线的一个操作，为的是呢调节一下我们的一个眼线的一个流畅度，而且呢还可以把我们的一个多余的一个睫毛胶给遮盖住啊。所以说左岩同学一定这样说，在我们贴完假睫毛之后再把我们的眼线呢去进行一下二次的一个操作啊。上映白头满血降落，华丽的红房间，发霉的旧唱片，没必要。我们的左岩同学了解了吗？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就可以在评论区现在来跟老师问一下啊，老师会实时的做出解答。现在是本节课的一个答疑时间，关键解开我的问题什么悬念，转了几个弯还是回到原点，我该如何出现在你的面前、yeah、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左岩同学说还有眼影的问题，那左岩同学想了解什么关于眼影的问题啊？Walking on the roof 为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我们的左岩同学说心里知道范围，但是画不出来的是那个感觉，特别是眼尾部分的一个层次感是吗？那其实我们在一开始操作眼影的时候，我们的眼影的一个过度晕染它是会比较难的，主要是我们的课下呢要多加的去练习啊。我们一开始在进行我们的一个眼影的一个晕染的时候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些颜色较浅的一些比较保守的颜色，像我们的一些大地色呀或者是一些棕色系啊，然后呢我们去用这些比较保守的颜色去练习一下我们的一些层次感和晕染的一些感觉，然后逐渐的呢我们的手熟练了之后呢，我们就会画得越来越好了。其实化妆呢也主要是自己的一个熟练的一个过程啊，要知道一些操作技巧之后呢，然后去逐渐的去熟练一下这样的一个操作过程，就会画得越来越好了。小琴同学说老师辛苦了，老师不辛苦啊，老师主要是希望大家学会更多的知识啊。单纯想要呼吸，讨厌云里雾里，触摸在被遗忘的抽屉，你曾经的手笔写着心口不一。不客气啊，我们的左岩同学。我的天鹅又是在睡眠，尽力去捕捉噩梦里的碎片，不需要你的歌来帮。好，那同学们如果都没有什么问题了的话呢，我们再看一下我们本节课的一个作业要求啊，我们就是进行修容和腮红后拍摄面部妆容照片啊，上传到我们的一个大鹏教育 M 站啊，及时的上交作业。那同学们一定要课下积极的做作业，然后及时上交我们的作业哦。那我们本节课呢到这里就要结束啦，我们下周再见吧，明天就是周末了，希望同学们过一个很完美的一个周末好吗，过一个愉快的周末，然后呢我们的周一晚上七点我们再相约我们的这样一个美妆课程好吗，同学们拜拜。却在他的身边，没耐心去分辨谁和谁能够走多远，穿过几道街就能找到关键，解开我的问题没什么悬念，转了几个弯还是回到原点，我该如何出现在你的面前、yeah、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 Walking on the roof